男人拿着榔头敲击墙壁，辨别出薄弱的地方，接着用锯子猛锯墙壁，一小会就切出一条缝隙。为了确保安全，每次完事后，男人会往墙上抹上泥浆，从而掩盖痕迹。在越狱的第11天，他如法炮制。30天过后，只需铁棍轻轻一撬，墙就塌了。卷毛让狱友赶紧去找鸡蛋，自己则留下来将报纸撕碎浸泡在水中，等同伴拿来鸡蛋，他挨个打进去，最后加入泥土，一个面团制作完成，接着揉成四方形，刚好可以把天花板上的洞盖住。为了不让狱警发现，他们还贴了张性感女郎的海报，掩人耳目。可就在他们一切准备就绪时，狱警突然来查寝了，所有人都被轰到外面，只能眼睁睁看着狱警在里面翻箱倒柜。天花板上的性感女郎海报一张接着一张被撕掉，卷毛心想这回完蛋了，洞口指定要被发现了。但等狱警来到洞口的位置，却觉得这张海报上的女人穿的衣服太多了，没兴趣，连撕都懒得撕，就这么带着其他海报回家偷着乐去了。卷毛就这样逃过了一劫。这部越狱电影改编自智利历史上最离奇的大规模越狱事件故事里的主角卷毛和别的囚犯不太一样，他进监狱的第一天就想着越狱了，但和其他人不同的是，他足足踢了半个月的足球后才开始动手。这倒不是因为他有拖延症，而是在故意培养习惯做给狱警看，比如下午必会踢足球什么的，这样只要在下午露脸，其他时间即便他消失了，狱警也不会怀疑。另外在这半个月里，他还在脑海中绘制了一张70×70的地道图，并且算出如果挖通地道会产生60吨的泥土，所以必须挖一段距离后就处理掉这些泥土，否则堆起来一定会被狱警发现。尽管他们已经如此努力，可到了第77天的时候才挖了不到5米，照这个速度下去，80米的地道至少3年多才能完成。这期间狱警的各种突然查访，还有安插的间谍狱友，任何一个都足以致命。为了加快进度，他们必须找更多的人加入。他们选中了几个有能力且值得信任的狱友，希望他们也能加入。几个人都很犹豫，其中的危险不言而喻。直到卷毛将石墩移开，露出了一个通往自由的洞口，他们才决定加入。随着越狱小分队的扩大，挖掘的进度终于加快，可危险性也随之提高。于是他们制定了严格的行动计划，每天挖土100公斤，每人轮岗4次，每次挖掘2小时。工作完成后必须将身体彻底清理干净，不能留下一丝破绽。即使工作再累，他们也要表现得像往常一样。除此之外，他们索性将各个牢房之间的墙板打通，以便更好地传递泥土和消息，同时也大大降低了风险。可即便已经如此小心谨慎，还是有狱友看出了端倪，因为指甲缝的泥土没清理干净。于是越狱小分队再添一人。随着地道的不断深入，新的问题出现了，因为地道太长，空气根本无法流通，队友已经昏迷过去。幸亏小帅及时发现，才有惊无险。要想继续挖下去，必须解决氧气问题。他们从修理工那里借来了一台发动机，条件是带他一起出去，然后再借来一卷塑料，做成一个简易风扇，集结组合成了通风管道，氧气的问题得以解决，地道的挖掘变得顺利。可逃出去后没人接应也不行，小帅便趁探监的时候将越狱计划告诉了妻子，让他联系以前的同事组织接应。很快监狱长又来了一次突然查访，地道中的队友根本来不及撤退，为了拖延时间，小帅只能挺身而出，组织了大批狱友故意挑事，引发一场暴乱，给地道中的队友赢得了宝贵的时间。他们迅速爬出地道，用泥浆堵住了洞口缝隙，逃过一劫。暴乱很快被平息，小帅很快被关进了小黑屋。监狱长为此大发雷霆，将所有犯人聚集在太阳底下暴晒。为了起到震慑作用，卷毛、小帅几人被改判处死刑。留给他们的时间不多，越狱的第526天，他们已经挖通了长达80多米的地道。为了安全起见，小帅将一个细管伸到地道的上方，挤出里面的红色液体。负责接应的男人找到了洞口位置，可马上传来了坏消息，他们偏离了预定位置30英尺，现在的出口正好在探照灯的照射范围内，根本行不通。他们必须调整位置继续挖洞。入狱的第559天，80米的隧道再次挖通，可还没来得及高兴，突然一阵剧烈的震动袭来，所有人停下了手中的工作，要地震了。他们拼命地往回钻，还好只是一次小震，并无人员伤亡，可地道绝对经不起再一次的折腾。他们当即决定1周后开始撤离。监狱外的家属得到消息，将护照和现金也全部准备就绪。入狱的第567天，犯人们像往常一样聚在一起观影，恰好节目过于精彩，连狱警的注意力也被吸引过来，根本没有发现50名犯人已经一一离开。他们聚集在卷毛的屋子相互拥抱，然后一个接一个的离开。大山主动承担起核对和善后的工作，卷毛几人带着大家匍匐前进。暗淡的灯光下，49名犯人首尾相连，567天的努力此刻便要迎来曙光。这是一条通往希望自由的道路。然而天意弄人，叛徒狱友发现了不对劲，赶紧来到了卷毛的房间。此时只剩下了负责善后的大山。为了防止叛徒举报，大山和他扭打起来。没想到混乱之中，男人捡到了螺丝刀，接着重重地刺进了大山的肩膀。另一边接应的人打通了洞口，所有人来到了监狱墙外，借助墙的掩护一一撤离。大巴车也已经在此等候。这时一个伙伴发现少了大山，当即决定回去寻找，可他不知道大山已经身受重伤，无法离开了。大巴车已经等了4分钟，再等下去所有人都会陷入危险，没办法，他们只能先行离开。
这时，一个奔跑的身影出现，是去寻找大山的伙伴。接上车后，大巴车再次启动，49名犯人成功越狱。另一边，看完电影的狱友们也发现了洞口，他们拼了命似的往里钻，试图奔向自由。可在监狱长的枪口下，这一切都是徒劳。他们有的流亡海外，有的留在国内，迎接新时代的到来。这场智利历史上最大规模的越狱，其实跟当时的局势有关。卷毛他们并不是普通的囚犯。1973年，前智利总统萨尔瓦多·阿连德战死，这位拿着 AK-47跟美国死磕到底的总统，万万没想到，发动政变的是他非常信任的部下皮诺切特。美国扶持皮诺切特上位，并且借由这位独裁者的手推行所谓的民主。这时已经是冷战末期，南美大陆风起云涌，皮诺切特的总统生涯也来到了末期。于是他开始大肆搜捕反对美式民主的人，让他们判处死刑。卷毛就是其中之一。他们越狱后的结局不是流亡，而是将希望散布在世界的每个角落。即使势单力薄，但他们依然坚信星星之火可以燎原。